吃着巧克力，把一个好的灵魂像点了把火。突然间，我有一种感觉，却找不到人去说。谁迟到夜里，他得罪了谁？轻轻松松的好人，他不想做，没有理由，我必须逃脱。我还是一条好的狗。我知道，他又离开了你。是否谎话说了千遍，他就会成真？条子，我什么都不介意，作为一个人类，要烦恼的事情实在是很多。好像电视里面会跑出一个裸女，没有理由，我必须逃脱。我还是一条好的狗，谁管他姓啥，名字是什么，对我来说他就是一个狗罐头。我没有理由，我必须逃脱。我还是一条好的狗。不知道，那是不是遇见了鬼？半夜里挂了电话，踹我一脚，就整夜的不说话。走，让我带你去溜溜，不要看起来这么忧愁。睡在我旁边的那个家伙，那还不如一条狗。实在是很多，走，让我带你去溜溜，不要看起来这么忧愁。睡在我床上的那个家伙，倒还不如一条狗。吃，我怎么都可以，桃子、橘子、饺子，那是啥花呀？多嘞，作为一个人类。烦恼的事情实在是很多。